天气温度变化大，一不小心就难逃疾病缠身。整个身体反应就不像小感冒，晚上烧到我自己觉得我的体感应该一定是超过38、39度，我就买了很多成药，我怎么吃都降不了温。结果救了我的是我有一个好姐妹的姐姐。因为她之前吃剩的对我来说，我听到我觉得是救命稻草就是我想说那个，因为你不知道到底是哪里有问题嘛，然后一般正常感冒药吃的都没有用。因为你是神农氏啊，吃了别人的小碎，你就还是会张开嘴巴。对啊，鼻子塞住，那你就会打呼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在隐隐约约我就快睡着，你2点快3点，我很累，就快睡着，我听到一声很大声，我老婆说吵死了，然后我就吓起来，然后我老婆躺旁边，我就发现她没动静了，我就自己到客厅去，然后就喝一点水，坐在那边坐半小时，然后再回来，然后再尽量闭着嘴巴睡觉。然后第二天早上我就问我老婆说：“你昨天晚上是不是骂我说吵死了？有吗？我没有啊。”可是我看那表情，她应该知道她自己有骂我。医学大联盟，干嘛？这一集又有鸭子要来？不是鸭子，不是上次那只可可鸭，我是说呱就呱，你没有感觉吗？对呀，真的很冷。那你还穿短袖？哦，这个服装师真的很贴心啦。他知道那个冷一点会加强我们的代谢，有没有？对，产生热能，消耗热量啦。但最近真的天气很冷真的忽冷忽热，然后冷气团一直来报道，重点是晚上很冷，白天又很热，这日夜温差大，真的不知道穿羽绒衣还是穿短袖呢。对，有时候中午觉得很热，然后到晚上变得很冷，这样一下热一下冷的天气通常会搞得大家无所适从，甚至是有时候感冒快要好了，一到晚上变冷，又开始流鼻水、打喷嚏了。而且尤其是在这种时候，很多的疾病都会悄悄的来报道。所以今天这一集我们就要聊一聊，当冷气团一波一波的到来，哪些疾病最容易找上门？我们应该如何预防？如何保护自己跟家人的健康？所以今天的排行榜呢，收集了网友针对换季这件事情热搜的5大话题，看看大家在面临换季的时候都有什么样的烦恼。首先来介绍今天的来宾，我们即将当妈妈的艾雅，静夏。当然还有2位今天没办法接生，但是可以帮助我们。没有，今天没有接生啊！对，今天还没一段时间，对，是可以要帮助我们解决各种问题的医师专家群，欢迎嘉义哥洪伟杰医师跟房慈生营养师。电视机前观众朋友，只要跟着我们节目一起答题，上医学大联盟的粉丝页就有机会获得今天的精美好礼。赢家除了有门诊时间以外，今天可以获得的是全家共享精神与循环兼顾的85%鱼油哦。一起顾健康，你们单位要好好加油。哎呀，今天赢了就不用门诊时间，就接生时间。没有妇产科医生。对呀，不要这样子。现在如果提前赚很恐怖对，这样我们比较害怕。好了，我们赶快来进入今天的医学调查局。好，先从第5名开始看一下5大热搜的换季话题。第一个就是这个，当当。疫情升温，流感就诊破9万人次。根据我们疾管署公布，今年全台类流感的门诊跟急诊就诊人数已经超过9万人。尤其是碰上春节连假返乡出游，哇，人潮一多，这些病毒的传播风险也就跟着飙高了。而且我们讲的东西不是小感冒而已，是流感哦。疾管署特别提醒说，如果出现了呼吸困难胸痛、意识改变，甚至是血压偏低等症状一定要赶快就医，千万不要硬撑。大家有没有曾经被流感困扰到，甚至工作都被影响？或者是什么样的重病？我觉得我的那次我不太确定我到底是不是，可是那个整个身体反应就不像小感冒。我大概6、7年前都住在北京嘛，然后那时候住北京的时候，其实小病大病都会很紧张，就是担心说自己的常备用药够不够，因为人在外地就是不方便这样。然后有一次我刚好是在北京要搬家，然后我搬家前我就觉得我好像开始有点不舒服，然后晚上烧到我自己觉得我的体感应该一定是超过38、39度，我想说我不会就在这里，会很难过、很紧张、很害怕，对啊。然后我就买了很多成药，然后当时我身边的一些姐妹也寄了药、拿了药来给我，我怎么吃都降不了温。结果救了我的是我有一个好姐妹的姐姐，刚好那时候也在北京，她这一趟来的时候刚好有带流感的药，因为她之前吃剩的，就是其实有克流感
感，对他吃剩的，他后说他面医师笑嘻嘻啊，对，但是他还想说他怎么病急乱投医，什么药他都敢吃。什么年代了还有人这样子真的，吃剩的对我来说，我听到我觉得是救命稻草哎，就是我想说那个，因为你不知道到底是哪里有问题嘛，然后一般正常感冒药吃的都没有用。因为你是神农氏啊，那个时候已经烧到你已经就抓到意稻草就识不清，死马当活马医对呀。然后他就寄那个快递到我家，我就立刻吃，我就退烧了。哦，真的就退烧，然后刚好隔几天我要回台湾，我退烧之后我回台湾，我再去检查，但医生意思就是说我症状都已经缓解了，只是当时我如果没有去看医生，真的很危险。对呀，真的不能这样，对不对？洪医师，赶快跟大家宣导一下。有2个错误，第一个成人还会吃剩。所以这种抗病毒的药物不能吃剩，就代表你根本没有好好把它吃完呢。哎，那这不是我。对，所以他在现在骂，等一下骂到你，等一下骂到现在要念第2个人，第2个人这样随便吃其实不好的，每个药有它的安全性，有些可能不适合使用。如果你是突然想到他是孕妇，所以你突然转了一个很柔和的语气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有时候吃不适合的药的时候，这样对身体的风险会比较高，所以下次还是要注意一下。他不是怕他是孕妇，他是怕他是辩论社，把他骂到一个狗血。不，这要宣传一下，在下曾经拿过素食做全国最佳辩士。所以他是怕真的变起来，他要把它接生。我怕他们变起来，我会想跳下去变。哎，你们冷静一点，我一次抓不住3个人。好了，伟文哥有这样的经历吗？其实讲到流感，我觉得自从我们有了流感疫苗以后，我觉得改变我的生活很多。怎么说？因为大家不要看我很壮，其实我以前呢，大概有10年的中间，每一年呢，我都会大感冒2次。你那么跟流行啊？对，固定冲。所以那个大感冒是我感冒以后是那种3、4个礼拜不好的，然后就很惨。就卧床啊，然后喉咙啊，然后就昏昏沉沉这样。然后那一阵子呢，不管是主持活动啊、拍戏啊，都很记不住词。然后活动就很，尤其是一个人主持活动的时候，哇，那个手卡就几乎都在看手卡。因为你一定要吃药才能止鼻涕啊，但你一吃，你脑袋就昏昏沉沉的。对，可是我记得好像3年前开始打流感吧，反正自从有打流感以后，疫苗打了以后，然后他就是大概几天身体热热的这样的，有点不舒服，一点点。可是自从打了流感疫苗以后，我带1年了就不会带这种大感冒了，可是变成大概8到10场的小感冒，变成分期付款的感觉。但这样也比较好啊，这是练兵啊。很小的感冒，就是可能来一次的2、3天就结束，然后也没有什么大的症状，不像以前那么惨。哎，你到这把年纪来一次不是，对不起，是把年纪。我刚才听不清楚说什么。我说我到这把年纪了，如果听不清楚，是这把年纪的证明。我感冒都要7、8天才会好，你2、3天好，很厉害了。所以我非常感谢流感疫苗，我觉得有了这，所以每次要打流感疫苗，我都第一个跑去打。真的，对，太棒了。对，尤其现在电梯里面写的年龄，正好是我可以打的年龄。不小心透露年龄。现在这么年轻就可以打啦，福利真好这一小撮年纪真的 OK。对呀，好，来看看这一题要问的题目是什么呢？对，跟大家讲一下，这一题跟流感有关系哦。其实流感就是由流感病毒引起的急性呼吸道疾病，主要就是透过呼吸道来进行飞沫的传播。那如果没有增强免疫力的话呢，可能会大幅增加感染流感的风险。请问，下列关于流感的叙述何者错误？A. 抗生素有助于治疗流感。B. 维生素 C 有助于缩短病程。C. 鱼油可以增强抵抗力。何者是错误的哟？倒数计时开始。抗生素、维生素都是生素。请作答。来，好，擦掉我们前面的可以放在插槽。我们旁边有一个插槽。好 BAA， 艾雅跟大家不一样，艾雅觉得维生素 C 缩短病程是错的，这好像是普遍的想法耶。我刚刚在回忆洪医师讲的，孕妇症。好，没关系嘛，不只是你啊，他讲什么我也听不懂。真的吗？我有时候也是客套点点头。真的。我就知道，你们根本就没有听他讲的。好听还可以啦，我是过目就忘。但我觉得维生素 C 缩短病程听起来那个功效有点太明确了。哦。维生素就是吃 B 群、吃 C 是我们感冒时候都会吃的。对。可是你不会把它拿来当做功效疗效，就是你补充维他命 C 会让你的可能排水可能比较好啊，或是什么，不会说疗效啊。好，文哥觉得呢？哎，你这样一讲，我就有点说服。突然讲完，不愧是辩论社。辩论社。对。我觉得我们应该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选 A 的原因是因为
抗生素，因为就是要吃克流感啊。对啊，好像是这样哈。来，我们看看这题的正确答案是什么？请揭晓。答案是 A。对人静香，我们请到方时生营养师。好 ，A 选项抗生素，抗的是细菌。所以这一题答案已经有问题，就有讲流感病毒，刚好朋友讲，所以抗生素是杀菌，对，是杀细菌。所以为什么它抗生素的作用就是它先把细菌的细胞壁打洞，让它破裂死亡，然后再让它绝子绝孙。为什么？它没有办法复制 DNA、RNA， 就它的遗传物质没办法复制，蛋白质也没办法合成。所以细菌就这样被杀死了。可是病毒，第一个它没有细胞壁，所以第一个把打洞这件事情对它来讲无效。然后再来，它也不需要自己繁衍下一代，因为它是进到宿主，就是人类的身体里面，借由我们的身体的细胞帮它繁衍下一代。所以抗生素对他来说就是没有帮助。好，那维他命 C 的部分也是很多人有这个问题，就是说营养师，我刚感冒，我狂喝那个维他命 C 发泡锭不会好吗？跟大家说，如果平常就有稳定在补充维他命 C， 不一定是要吃保健品，你吃天然的食物，比如说柑橘类啊、莓果类啊、芭乐啊。跟妈妈说咳嗽的时候不可以吃柑橘类，那就是不要咳嗽的时候吃，平常就要保护好。对对，然后如果是水果之外，蔬菜你可以吃甜椒、青椒、花椰菜，这些维他命 C 都很多，它可以帮我们，芭乐也是帮我们稳定好我们的免疫功能。然后再来 C 选项是鱼油，鱼油它增加抵抗力的方法是，它是缓解身体里的慢性发炎。我们知道慢性发炎，我们可能饮食真的有时候外食没有办法吃那么均衡，所以很常吃到一些精制糖，或者是油炸的油脂，或者是一些蛋糕里面的酥油啊，然后人造奶油这些，还有盐。比如说加工品、香肠、火腿、培根这些，都会让身体发炎。发炎，大家把它想一个简单一点，它就是身体到处都冒一些小火花，那我们的免疫细胞就要来灭这些火。所以本来它应该是炮口一致对外去对抗外来的病毒啊、细菌，可是它开始要灭一些身体到处产生的一些小火灾，所以它就会火力分散，疲于奔命。对，所以火力就被分散掉了。所以鱼油就是帮助身体这些小火花灭掉，这样我们的免疫细胞就可以专心对抗外来的病毒，所以它是可以增强抵抗力。了解。哇，太棒了！恭喜文哥跟静香各得1000分。我真的没有被说服。对啊，我们继续进到第4项。第4名，我们换季热搜话题是这个。超过500万台湾人过敏性鼻炎缠身。对，台湾有将近30%的成年人，还有40%的学龄儿童，超过500万人都被诊断过有过敏性鼻炎。季节一改变，天气又温暖又潮湿，粉尘尘螨满天飞，开始哈啾哈啾，流鼻水停不下来，每天都头昏脑胀。我自己长年以来就是受到过敏性鼻炎所苦了。我也是。以前那个小时候真的是带去看医生，然后医生就对我妈，我记得我是小学时期，然后我妈跟我讲说，医生那时候跟我讲，他说你儿子这个症状大概到20岁，他说怎样会好吗？他说没有。他会习惯，就完全没有要治疗。哇，那是真的。他讲真的，他讲真的。这个医生是单口相声的吗？没有，是讲的是真的。而且他就觉得说，因为可能长大之后体质会变啊，会运动什么，你会慢慢习惯跟他共存。我自己也是这样，但现在其实天气一变化，还是脾水都共老啊，对呀，一直不断流鼻水，又流鼻这真的很困扰。大家有相关的问题没有？我从小也是过敏性鼻炎，真的还长了鼻息肉。那你几岁习惯的？我没有习惯，小抽的年纪，大概5、6年级还动了一次大手术，把鼻息肉切掉。然后后来那个医生是说，如果你能搬到美国去的话，那边的天气很干燥，你这鼻炎就好了。真的？对，就我爸妈真的就全家移民到美国。为了这个，当然这是其中一个原因了。搬去那半年不到，就完全鼻炎就好了。然后住了1年以后，就钱花完了又搬回来。只能好一点。算了，是流鼻水吧。我们在那边住了10几年了，可是在第2年我就得了花粉症。因为那么太干燥了，变成里面鼻腔里面很干，然后很痒这样，然后很容易打喷嚏。然后后来美国读完书又回台湾，真是个难照顾的孩子，真的耶，又开始有鼻炎，然后这个鼻炎就是过敏性的，所以
看天气啦。可是因为你有这个症状，你吃了鼻炎想睡，你就还是会张开嘴巴。对啊，鼻子塞住，那你就会打呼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在隐隐约约我就快睡着，你2点快3点，我很累，就快睡着，我听到一声很大声，我老婆说吵死了，然后我就吓起来，然后我老婆躺旁边，我就发现她没动静，可是我觉得我嘴巴很干，我知道我可能是张开嘴巴在睡觉，我就自己到客厅去，然后就喝一点水，坐在那边坐半小时，然后再回来，然后再尽量闭着嘴巴睡觉。然后第2天早上我就问我老婆说：“哎，你昨天晚上是不是骂我说吵死了？有吗？我没有啊。”可是我看那表情，他应该知道他自己有骂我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题要问的题目是什么呢？是的，有些人可能在换季的时候会有一些流鼻水啊、打喷嚏的状况，但是去看医生又检查，不是感冒，这个有可能是温差过敏造成的，导致你的鼻腔呢出现了发炎反应。对，请问下列哪种人发生鼻炎的几率最低 ？A. 独生子女 ，B. 家中老大 ，C. 第3胎老幺。哎呦，来看一下答案，请作答。又不一样了。ACC， 完了，我又跟大家不一样。请辩论社社长发表你的申论。我的申论是用家里的那个排序，我用个人经验，我是老幺，对。然后我们家大姐感觉是还好，状况还好，可是独生子女会不会又更加倍呵护？对，认真呵护。可是应该跟体质有关。那如果只生1胎，是不是养分都给同一个？因为我知道2胎如果很近的话，那个第2胎通常营养摄取有时候不太够，因为我妈妈。我大姐、二姐2个人是差1年同月同日生，我2姐的身体真的有比较不好。来，我们看看这题的答案是，请揭晓。答案是 B。答对了。所以不要再说我们辩论哈，这样好像大家很聪明，其实辩论是把黑的说成白的。辩论这样讲，他会辩论，并不代表他是对的。对。我在怀孕，一孕傻3年，你是对的，你是对的，你是对的。来，侯伟杰医师，你为什么要说他是错的呢？这个研究说的不是我说的，我只是把研究转述给大家。在2000年代以前就有人做这个研究，他去观察在美国17000人，很多。那如果说他的家庭的规模越小的，那你的家中的排行越前面的越容易过敏哦。那为什么呢？原因有很多，因为首先我们在免疫里面有分为第1型跟第2型。第1型专门对抗那些细菌病毒，拿来对抗它们；第2型拿来对抗寄生虫，这个听起来比较少。第2个是它会造成过敏反应。那出生的时候你要慢慢的把它转为平衡嘛，不然第2型还是很厉害的时候，你就过敏厉害。可是大家在第1胎的时候，就像大家说的，第1胎都照书养，只要一个东西稍微掉了，一定是马上洗干净，再加热把它消毒杀菌。全部都一定要灭菌灭得很好，可是第2胎大家怎么养呢？3秒，水冲一冲就好了。第1胎的话，就真的就是大家小孩只要一趴地，妈妈马上抱起来，就这边脏脏啊，赶快擦。所以没有机会训练是这样。所以训练太少了，而且生到后面的时候，哥哥姐姐就会把很多细菌、病毒，甚至小病或带回来家里。那弟弟妹妹就从小就接受很多的训练。对。可是如果你身为哥哥的时候，你小时候哥哥姐姐从来没有接触过，所以1来容易生病，2来过敏的几率也会比较高。了解。可是换季的时候鼻子过敏很痛苦，而且有时候我们会不知道自己到底是感冒还是过敏。对。那遇到过敏性鼻炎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缓解？就像刚才慈珍营养师所提到的，蔬菜水果里面有很多的抗氧化的物质、抗发炎的物质，维生素 C、维生素 E 都是很好的。那另外来讲的话，像是一些深海的鱼类，像是青鱼啦，或者是我们说的青贝，就是青鱼、煎鱼，或者是沙丁鱼、秋刀鱼，这都是很不错的鱼类，因为它里面有富含 Omega-3，它可以去抗氧化、抗发炎，所以能够去调节我们自己一些过敏的状态。好的，哇！再次恭喜维文哥跟俊祥又答对了，厉害厉害！来，艾雅加油哦！来，我们进到第3名。第3名热搜话题是这个。马年寒流袭台，1周每天超过50人猝死。我爸其实以前就是他还在的时候，他一直都有常年有心脏的问题，然后很早，大概70、80岁就有去装那个心脏的支架。那个时候我爸有一个很坏的习惯，
你说他很喜欢泡很热的热水澡。哦。然后而且尤其是老人家，如果你皮肤那个油脂越来越没有的时候，比较干燥，那屏障越泡，其实很容易过敏发痒发红。所以他常常泡完之后就叫我们要帮他擦那个乳液或者是消炎的药膏。我就是一直跟他说，爸爸，你这样很本末倒置，你就不要泡那么久。可是这是他的习惯，所以我有特别注意，以前注意爸爸这样。不过真的这种天气，家里老人家真的要特别注意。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一题要问什么呢？其实要问的东西呢，就是跟心血管疾病有关哈。其实这个跟温差不一定完全有关系，甚至跟身高是有关系的。身高？请问，身高175公分以上还是以下的人比较不容易罹患心脏病或高血压呢？请拿出白板，好，写下以上或以下，给大家10秒钟的时间。好，现在看到。以下，终于跟他们一样了，是不是？会不会这里跟我们一起错？大家都觉得以下的人比较不容易罹患心血管疾病啊？为什么？来，185嘛，比较高。然后我小时候常看那种，就是世界之旗啊，他常说巨人比较高的人啊，人家心脏其实跟矮的人是一样，差不多一样大，所以反而越高的人，他要打那个血，他作用会比较累一点。所以越巨大的人，他越有心脏的问题，比较吃力。反而是越矮小的人，他心脏反而可能比较健康。请看，答案是以上。我是带上的，没有人答对。我们等一下看，只要我们他写什么，我们不要看一不要这样子。来，我们看看欺负我都有点痛。好，要尊重孕妇，记得不要跟他一样就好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会有差？因为大家觉得好像高的人好像心脏的负担会比较大，答案事实上跟大家想的完全相反啊！因为身高这件事情是演化一个基因很有关系的，它这个基因跟同时另外一种基因有关，跟胆固醇的代谢。所以一般来讲，如果在一样的饮食、一样的条件的情况之下，比较高的人他有比较好的基因，胆固醇代谢会比较好，所以比较不容易堵塞。而且还有一个更重要的，比较高的人，比较壮大的人，他的那个血管也会比较粗。所以同样的血管，假设都堵塞了2厘米好了。那对于比较矮小的人来说，他堵塞的范围就会比较大，比例就会比较多。那可能对比较高大的人堵那2厘米啊，没差，整个血管都会过，对，没错，所以就会没什么太大的差异。所以换句话说，身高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。之前的研究发现，身高每多6.5公分，心血管疾病可以减13.5%。真的呀，差还蛮多。很可惜，刚刚都没有答对，没有关系，我们继续来到第2名。好，来揭晓第2名。早晚温差超过6度C， 中风的风险超过1倍。哇，最近的天气真的是很夸张哦，白天热，晚上冷。那研究也发现呢，如果日夜温差超过6度的时候，缺血性中风的风险会超过1倍。对，很多人以为说冬天猝死只会发生在重症患者或者长辈身上，但温差其实就是风险放大器。原本你的身体没事，但是一旦剧烈变化，其他那些什么高血压、糖尿病啊、长期熬夜、作息不正常的人，可能衍生性的那些疾病啊，甚至是可能危及到生命的风险，都会瞬间被放大哦。我们来看看这题要问的是什么呢？请问，每天喝一杯下列何种饮品最不容易增加中风的风险？最不容易哦。选项有 A 浓缩果汁 ，B 全脂牛奶 ，C 零卡可乐。哦，都不一样。CBA。先问一下艾雅好了，艾雅。不是啊，因为浓缩果汁是高糖啊。全脂牛奶是高油啊，那零卡可乐对身体不好，但是它不会造成低卡，但它有代糖哎，它有代糖，可是它跟中风无关的，因为代糖是无糖啊。哎呦，我是觉得浓缩果汁没错，是就比较多糖分嘛。对。但我觉得全脂牛还有油脂啊，我觉得油脂应该也是保护心血管的。零卡可乐就是碳酸饮料嘛。对啊，可是零卡可乐是对身体不好。好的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知道了，如果说喝零卡可乐可以比较不容易有中风的风险的话，这个广告早就打出来了。哦，大家每天都在喝可乐。我选浓缩果汁，因为我觉得它里面至少它有一点点的果汁成分。有维他命 C， 浓缩还原已经没有了。浓缩果汁有1咪，有一点点吧。每个人都说的非常有道理，但只有一个人会是赢家。我们看看这一题的正确答案是，请揭晓。答案是 B。漂亮。对，油脂应该对。哇，我们
们请到方慈生营养师。我觉得这题题目出的超级好，因为完美的呼应今年2026年美国才刚热腾腾发布的最新饮食指南。对，它是震惊全球的营养界，因为它做了一个近10年来最大的饮食变革，就是牛奶被污蔑了太久了。它把红肉跟饱和脂肪，就牛奶里面这个乳脂肪放宽这个限制了。这个饮食指南的第1页的最重要的原则就是吃真正的食物。光从这一句话就可以解题了。你看，第一个浓缩果汁，其实它在饮食指南里面有说100%的浓缩果汁，就算你不去渣也是不建议的，因为它已经被纤维已经被破坏掉了，所以这个水果里面的游离糖更容易跑出来，所以让血糖上升的幅度会非常大。那血糖上升太大的时候，身体就会造成发炎，就比较容易造成心血管的负担。所以浓缩果汁这个已经不建议了，要吃就吃真正的水果，你就直接苹果1颗拿来啃吧。是，对。那再来 B 选项，全脂牛奶它就是真正的食物嘛，因为从你挤出来就是全脂牛奶。OK， 所以第3个零卡可乐，他们这一次已经把这个代糖的危险等级拉升到跟精制糖一样了。哇！因为也有研究有发现就是人工的代糖，它会影响我们肠道菌的健康程度。那肠道大家知道了，已经是我们人类的第2个大脑，所以它会影响到全身的代谢，包含心血管的风险。是，所以大家要记得要吃真正的食物。好的，恭喜伟文哥哇！目前最领先。对，来第1名，加油艾雅，要破蛋哦！好。这个末梢血液循环差，容易死于心血管疾病。很多人以为血液循环不良，只是说手脚冰冷，偶尔会发麻，没有什么。但其实一到气温骤降，血管快速收缩，血压上升，血液循环立刻会受到影响。对，轻一点可能轻微就是手麻、卡拔、丘拔哈，然后感觉好像血跑不过去，有一点点麻痹的感觉。但严重一点的话，心血管疾病甚至脑中风都有可能被诱发，真的是不能够忽视。对。你们各位就是有想过说，可能冬天手脚冰冷，要赶快去泡水啊，去麻烦补救一下之类的吗？我自己是因为我自己知道我自己的血液循环不好，所以我冬天的时候我手脚是非常冰冷。然后我想说，穿个袜子是不是会隔天早上起来它就是温暖的？没有，我穿一个晚上的袜子，隔天早上起来，哇，那个脚还是冻的。对呀，就没有办法改善而且我发现呢，我这样子温差变化大的时候，我已经不是只有手脚冰冷的问题，我还会膝盖那个关节卡卡。因为像前几天我就是南投跟林口这样来回跑，那因为林口的温度比较低嘛，那南投的温度比较高，然后你就会越开到台北，你就会发现越来越冷，越来越冷，然后走路之后你就会觉得怎么觉得脚卡卡的，痛痛的。然后我当天晚上又从林口再开回去南投，温度又上升了，比较温暖的，我的膝盖就好了耶。对呀，真的就是越来越像气象台了。没想到你也到了这一步。怎么会这样？静香说的那个怎么睡脚都是冰的，我也很有感。因为昨天我老公陪小孩睡，所以我就自己睡，然后我就是睡了老半天，那个脚都是很冰的。但是我昨天还特地爬起来2点爬起来弄了一盆温热水在那边泡脚，哇，然后泡回去又冷了，然后弄到5点多才睡。所以他昨天失眠的原因就是空虚寂寞，觉得在旁边。没事。我们看这题要问的题目是什么呢？请问下列何种行为不能促进循环 ？A. 补充 Omega-3。B. 抖脚 ，C. 使用腹式呼吸 ，D. 以上都可以促进循环。D。有一样哦，那来伟文哥为什么选 A？ 这一题这样子，因为其实我在想说，抖脚跟腹式呼吸我都听说过是可以促进循环。Omega-3其实我刚才是有点怀疑，我从来没有听过，我觉得 Omega-3。我是知道它对心血管很好，然后比较可以不要让你慢性发炎。可是我不知道这跟循环会有什么关系。如果促进血液循环，不就是要让心血管畅通吗？好的，来我们看看这题的正确答案是，请揭晓。答案是 B。恭喜！这一题一定是洪医师出的，对不对？请到伟
伟杰医师。Omega-3它对身体来讲整体的影响是蛮大的。Omega-3它是抗氧化、抗发炎，长期的氧化发炎会让血管病变，就慢慢的就变得越来越硬化，越来越狭窄，越来越不顺。而且 Omega-3跟血管一个扩张的物质叫一氧化氮，非常有关系。NO 是的，如果它会影响到一氧化氮的调节的时候不够，它血管就比较不能扩张，血管一直维持小小的循环就会比较差。第二个选项的话就是抖脚。抖脚的话，我们在抖动的过程之中，那一只脚肌肉会一直收缩，所以把血液从静脉慢慢的挤，也不用抖得那么辛苦。那到怎么样才是正确抖脚？只要有动就可以了。它可以慢慢的把血从小腿慢慢挤，因为我们身体的静脉它没有压力把血给流回心脏，怎么流回去的全部靠肌肉的收缩，所以你在抖脚过程会把血管。我不会抖左脚，这个还有左右抖了，我的左脚抖得好你看起来好像要发动机车一样。是好的，因为我每次看到那个老公在抖脚，我都会跟他说不要抖脚，所以以后不能制止人家不要抖脚。没有，确实是不要人可以站起来抖，动一晃啦，动一动。你如果是为了运动抖可以，现在没有人看到。但你坐在那边那种坏习惯抖，通常只抖一边呢，对，也不均衡。所以抖一边这种研究就发现，抖的那一边循环还 OK， 不抖那一边血管的循环还是差。那第三个选项的话就是腹式呼吸。当然在腹式呼吸，这里有一片横膈膜，就是那一块会横膈用力的往下拉的时候，胸腔会有一个负压，把血流给吸回来。那肚子这边有一个正向的压力，因为往下拉，肚子压力变大的时候，就把血流更容易挤回来。一拉一推之间，让它循环会更加的顺畅。所以 A、B、C 3个选项都有帮助。多学一些招。对，那想请问一下，血液循环不好会有哪些症状？然后对我们的身体又会造成哪些伤害呢？血液循环跟身体全身超多健康状态是有关的。那包含着有一些跟我们循环有关的症状啦，以及一些疾病。症状像是就觉得冷，刚才大家一直在讲到冷，没有力气。然后会有一些发麻、水肿，现在就是这种感觉，疲劳这么冷。所以像空气局膜觉得冷，昨天晚上，对，这就是其中一种表现啦，就会觉得冷。那当然跟一些疾病也会有关，像是三高、血压、血糖、血脂高，或者是心血管疾病、脑血管疾病或肾脏的疾病，很多疾病都会有关系。那刚才有提到补充 Omega-3，听说是刚刚讲说可以促进循环。那我们补充的时候，鱼类跟坚果类都有 Omega-3，还有没有其他的东西呢？还是就这些可以多吃？说起 Omega-3，学问是很深的。哎呦，Omega-3，我们这个大家都有听过，它叫做必需脂肪酸。什么叫必需脂肪酸？就是一定要有的。当然是一定要有，而且它没办法自己身体合成，你一定要从食物、从外在去摄取才会有。那常见的 Omega-3 包含了 ALA、EPA 跟 DHA， 这是彼此之间这不同的 Omega-3 有不同的作用。举例来说，像是深海鱼里面富含的就是 EPA 跟 DHA。那为什么要讲这个呢？因为Omega-3 来源跟形态是很重要的。举例来说 ，EPA 可以照顾我们的像是代谢、循环跟心血管的健康。对。而 DHA 这个部分，像是我们的学习力，像是我们的思考力，以及我们的精量的健康。所以很多奶粉里面都会加 DHA，而且这两个跟抗发炎都会有关系啊。总之就是对身体好，重要。而且坚果就不一样了，坚果里面富含的是我们前面说 ALA，可是它需要转化成我们前面说的 EPA 跟 DHA， 可转化率是很低。所以这时候你摄取坚果的时候，它不是那么容易就直接转化为成 EPA 跟 DHA。所以我们常在说要补充 Omega-3的时候，还有一个重要的观念，就是吃多不见得一定是好事哦，吃的对更加的重要。那这种精确补充的方式，就是直接补充我们前面所说需要的 EPA 跟 DHA。是。那市面上现在有一款的鱼油，它有高达85% 浓度的 Omega-3，那而且它的 EPA 跟 DHA 的比例3:2比例是接近天然鱼油的这样的比例进行设计的。那对于像是平常很忙碌啦，或者是饮食不均衡的，都是很适合的。哎呦，太棒了！今天要跟我们好好分享一下吗？是的，谢谢伟杰医生。刚刚真的有提到，最近有忽冷
酷热的天气，很多人都觉得整个人卡卡的，很容易累。尤其是平常久坐、少运动、作息不规律，或者是健检常常有红字的现代人，这个时期真的会觉得负担比较重，对不对？真的哦。怎么办呢？洪伟杰医师，今天真的很冷，你都穿了，是我们现场看起来最温暖的，真的吗？很热的。因为最近的气温其实不止最近啊，其实蛮多时候气温的变化都很大，对，所以身体这时候就要花更多的力气去适应这不同的环境。这是我们的代谢跟运作节奏都会受到一些的影响。如果平常活动不够、运动不够，饮食不均衡啊，就觉得不够顺、不够轻松，精神比较容易打结，也会出现这种状况。所以除了保暖、规律作息、好好的运动以外，日常的营养补充就是很重要的一件事。哦，要补什么？这一款鱼油对维持身体的运作顺畅，那精神清晰度就扮演很重要的角色。大家在选鱼油的时候，其实重要的不是只看有没有吃，还有一个3要素：浓度、含量以及吸收效率。那这一款鱼油的 Omega-3，它高达是85%这个浓度，它是一个高规格的设计，对换季的时候提供日常运作，也提供了一个稳定的资源。那更重要的是啊，它不是随便搭配的哦，它里面的 EPA 跟 DHA 的比例是接近天然鱼油3:2的这样的一个组成方式进行设计的，提供均衡的 Omega-3的一个补充。对，那像是需要长时间工作啦，需要维持思绪清晰啦，同时需要整体循环顺畅的人来说，都是很适合的。了解。那它还有什么特色呢？是它使用了一个很厉害的技术，什么技术？超临界流体模拟移动床萃取技术。哦，超临界，好像什么火影忍者。可以说白话文吗？对，白话文就是结论。它重点就是用这种方式特殊的一个技术，可以萃取保留高含量，而且可以纯洁纯净品质，再加上 RTG 分子形态，这时候利用效率会更加的好，让身体在气候变化大的时候真正补到位，让我们的身体能够获得实质的营养的支持。对，可是洪医师，我想问一个问题，因为我都会给小孩或者是家里的长辈吃鱼油，因为我知道鱼油是好的嘛。可是小孩就会觉得说，哇，那个鱼腥味很重，他们就不太要吃。然后像长辈就会说，哦，那个那么大颗不好吞，对，就会觉得卡在这边，所以他们就不愿意吃。对，所以它的形态跟设计就非常的重要。那像是这款的85%的鱼油在制成上面特别讲究，它使用这种，对，没错，这是其中一个重点。这差不多1.5公分吧？这也太厉害了，对，它就是1.5公分。对啊。那所以这种体积小，而且你在压的时候，你有没有觉得它边边角角是蛮圆润的，不是那种很尖很凸的一个状态？所以这时候对长辈来说，就是这么圆润，非常的圆润，没有那么的边边角角，抓在手上会这样不小心咕噜跑掉，怎么可能会卡在滑走？所以就是很容易就咕噜了。所以对长辈来说，这时候吞食的负担也会比较低。那同时，因为它使用这种高纯化的技术，所以能够有效的降低鱼有那种鱼腥味那种味道。所以小孩的接受度当然就比较高了。大家可以自己闻闻看。好，那我们这些长辈来试试看。好，那么一天可以吃几颗啊？要看每个人不同的需求，不同。大家1人1杯水哈。来，所以它可以吃，你会建议我现在如果要吃的话几颗？大家可以先吃1颗，1颗就好。本来想要吃2颗，被发现。那每天的话可以吃。他要不要吃2颗？因为他算2个人份。孕妇等一下那一段会介绍。等一下再说。很好吞呢，咕溜一下就进去了，不会像是那种一般的那种大颗的。就是会卡，没了，完全不会。因为它的那个设计的部分，所以让大家在吞的时候，就是会很顺，不会觉得很卡，就是在吞的时候，然后觉得这里好像有一个 K 的中间中继卡了一下。那它有没有什么认证是可以让我们比较安心的保障？有，大家在看到这些来源以及它的形态以外，另外它有一个更重要的内在。因为有时候大家在看到外表的时候，内在可能不见得注意到，可是内在就是这个认证跟来源的。那这款鱼油拥有很多的国际认证，包含 IFOS、GOED 以及 FOS 海洋之友这种多种的国际认证，代表它从原料的来源、制成跟品质整个标准都有严格的把关。对，加上其实它是台湾在地纯化，而且它新鲜度高，品质管控的话也更加的稳定，吃起来大家就会更安心了。其实这样子好服用，就是不知不觉，可能孩子们长大的过程当中，他每天吃这些该摄取的营养都可以吸收进去。对，而且我其实以前没怀孕的时候，
鱼油的摄取就不会那么重视。可是其实鱼油跟那个 EPA 跟 DHA 是在一怀孕的时候，那个营养师就会建议你说一定要补充。可是我那时候吃了很多真的很腥，而且孕妇你对于任何的味道特别敏感，尤其是因为我每天就早上吃完早餐，你知道吞很多保健品，因为为了宝宝好，就以前我们自己可能不会顾得这么周到，没错，现在都很认真。可是它的那个味道让我就会提高我愿意吃它的那个接受度。对啊，这个完全没有味道啊，没味道，要不然很多市面上你会，可是有时候会自己跟自己对抗，就说会不会这样子很腥就比较有用，还是健康的。对，然后但是不会啊，知道有这样子可以没有味道的吃得更舒服。没事自己跟自己辩论就是。自己跟自己天人交战，真的是辩论社长哎，对每件事都要重新检视一下。对啊，换个角度啊。所以是他讲的是对的吗？还是有偏差？孕妇对于 Omega 3的补充是很重要的，每日建议应该补充500毫克的 Omega 3。那其中这个 DHA 大概225毫克，是能够提供支持孕期的时候妈妈跟胎儿所需要的营养。因为怀孕的时候，妈妈不只是吃自己的营养啊，更重要的是提供宝宝就全靠妈妈的营养的提供了。对，所以这时候宝宝关键这些营养的来源 ，Omega 3中的 DHA 就是很重要的一环。所以怀孕的时候要很重视这方面的一个补充。那可是，在靠近预产期的时候，尤其举例来说，28周之后，大家就要注意跟医师进行一些咨询，要注意一下凝血功能的一个状态。对，那通常啦，刚才说一天吃几颗，对不对？刚才大家先配1颗，因为怕大家再花时间呐，录太久。那所以这时候我们早餐之后可以建议搭配开水下去服用。那记得不要用太热的水，我们太热水都不建议。那一般的常温的水，大家来配开水来服用。那一天2粒。1天2颗，那我们再补一下。大家在补充的时候，1天2粒就可以提供我们这种全天候的 Omega 3的一个营养资源呐。不只是孕妇啦，像是希望促进新陈代谢、维持循环顺畅、思绪清晰的日常保健的人，或者是长期使用3C， 或者是需要专注力的学生、上班族，或者是需要日常调理的银发族跟长辈，都是很适合的。回过头来就是提醒大家，这是适合很多族群都能够一起补充的营养选择。所以像是一些备考期啦，或一些很密集会议时期的这种朋友，他的长期的补充，其实也是能够帮助维持清晰的状态。对，那久坐工作1整天后补充，希望让我们的整体的状态更加的稳定。我说真的，天气可以忽冷忽热，但是我们日常的保养不能乱了节奏。是这样，没错啊。其实我们要生活要从营养下去打底啦，所以在选择的时候，选择浓度高、吸收好、品质安心的鱼油，才能做到长期的一个调整。那这款85% 的鱼油兼顾含量啦、吸收率啊跟品质，家人一起分享啦，精神循环一次照顾，特别适合在换季的季节的时候，为自己跟家人做好我们的基本准备。太棒了！大家如果想要知道更多的健康资讯，都可以上我们医学大联盟的粉丝页来了解。今天非常谢谢洪医师的分享，谢谢。好，我们来看看今天的成绩，恭喜哎呀，最后破蛋得到1000分，成功卸货，成功卸货。恭喜伟文哥跟静香打成平手，2个都是3000分。恭喜优胜者可以获得门诊时间以外呢，还可以获得是精神与循环兼顾的85%鱼油。那门诊时间只有1个人有机会，要由谁来发问呢？通常我们会让输的那个来决定这2个人要哪一位。真的啊，真的哦。那我看一下最近比较需要，因为刚刚伟文哥要开始的时候，他已经自己转到后面去了，我差点转不回来，差点转不回来。我觉得他最近的那个身体状况，还是问问题好。这种比较多的。我刚好有一直想要问的问题。好，请说。就是因为我们到某种年龄，很容易忘东忘西嘛。很多时候啊，比如说自己曾经喜欢的电影啊，里面导演的名字啊，本来以前都很熟悉的，或是看到某个人突然就叫不出他名字来。更严重，有时候加油都忘了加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就突然就开进去以后，付完钱就走了，就出来了。没有，就是没有加油，车子没有油，不能动啊，怎么办？发现啊，对，我要加油，我竟然忘了，开到车子没有油，而且1个月还连续2次这种。真的啊？或更严重是洗澡洗一半，发现我已经洗过澡了，再洗第2次。所以我在问，我的问题是这种情况，你忘了你要问什么是不是？没有。到底要到忘了什么东西啊，才必须要真的注意啊？这是可能这是有一个，譬如说我一个朋友，他就发现自己有老年痴呆症，或是帕金斯症这种的，对，他说他可能是某些东西特殊的东西忘记以后，医生跟他讲
你特别要注意。一般可能是健忘，但如果忘到某个程度，什么这样的状态？所以你想问的是哪一个程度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他告诉我是哪一个程度，可是我忘了。他来讲了，你没关系，我们请教洪伟杰医师。还好我还没有忘记答案。因为很多时候大家会觉得健忘跟失智分不清楚。我们在失智的一开始的症状会出现我们的功能有可能会下降，也情绪也会变化比较大。同时我们在记忆东西的时候，东西的功能。因为我已经握在手上钥匙，我突然觉得我好像以前会开的，我不太会知道。那当然有一个简单帮家里的长辈做一个测试的好方法，是我们叫做3个项目的注意。举例来说，我们讲3个项目，这3个项目不是随便选，它有特殊的意义。红色快乐脚踏车，然后叫长辈重复。要确认他真的讲得出来。脚踏车，如果他没讲出来，有可能是重听，有可能是别的原因。长辈都确认可以回答出来之后，开始讲别的事情，开始讲了一段时间，说：“哎，我刚才问你什么？”很简单啊，白色难过韦士达。哎呀，我答对了。好棒哦！如果有一个答错的话，进一步就要做一个画时钟测验，问他只能随便讲3点半，叫他画时钟。发现时钟那个分布的数字我很奇怪，时间画不对，长短针不对，那就任何刚才前面说的项目有出错，就要进一步去就医评估失智了。是，就是一直以来我们都知道的事情，突然之间，后面突然之间，就算很认真的去面对，也想不到，也不理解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也聊了很多哦，我们也知道天气变化虽然我们控制不了，但是其实身体的健康我们可以提前预备。当冷气团来袭、日夜温差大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身体一直在默默承受了许多压力，只是它发出来的简讯，你有没有 get 到？对，健康不是出问题之后我们才要去重视它，就像保暖呢，也不是只有穿厚衣服，其实规律的作息、适度的运动、正确的补充营养，才能够内外兼修，把你的身体彻底的过好，来对抗冷气团。大家如果对于我们节目内容有任何的疑问，欢迎都可以上医学大联盟粉丝团来了解哦。天气冷，窝在家里面，记得打开电脑或者手机，直接到 YouTube 上面搜寻医学大联盟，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、开启小铃铛，一定要每次都准时收看医学大联盟。我们下次见，一起抗寒。